人类乳头病毒，简称 HPV， 一旦感染，不仅会引起女性子宫颈癌等，对男性也可能会造成头颈癌。目前卫福部只提供国中女性接种公费 HPV 疫苗，台北市卫生局则是在昨天宣布，从明年起开放112年入学的国中男性公费接种 HPV 疫苗，预估大约有10000人可以受惠。只要打一针就能预防感染人类乳突病毒，简称 HPV。目前卫福部国健署推动国中女性接种公费 HPV 疫苗，国中男性则未提供。不过台北市卫生局11号宣布，将首开六都先例，从明年113年起加码提供112年入学国中男性公费施打 HPV 疫苗。我们预计就是112年入学的一个国中男生，将近10000人左右。那我们来提供HPV 9价的一个疫苗的一个接种。卫生局表示 ，HPV 是一种会导致细胞癌化的病毒，通常借由接触与性行为传染。依流行病学资料显示，不分性别人一生感染几率达80%，但如果接种 HPV 疫苗，不仅女性可以预防感染子宫颈癌、阴道癌、外阴癌等，男性则可以预防头颈癌、肛门癌及菜花等。如果只有打女生的话，其实你大概只有阻隔了一半的一个传染源。那男生的角色在这个疾病也非常的重要。 WHO 的文件里面大概有提到说，所有癌症里面，在女性的所有癌症大概 8.6 它是归于 HPV， 那男性的部分大概是 0.8， 所以他认为说这个部分有一些差距。国健署表示尊重台北市卫生局的做法，但明年计划仍依照 WHO 的建议，接种9到14岁性行为活跃前的女性为主，而女性接种率较高，也会连带降低男性风险。目前效益评估上，女性施打效益较高，未来会同步参考国外资料做调整。记者赖世平、蒋龙翔台报道。